点冉冉升腾的森林，光说我是森林，光投影到水，剪圈圈起伏的波纹，起伏光说我是波纹，光碰到剑尖，剑闪亮耀眼的一道，异常疼痛，光说我是疼痛，光未知自己的式样，直到与界面相拥，光明了自身的还原，直到与剑尖相碰。